因为很多人在问剪刀呢，所以我来介绍一下剪刀。我们最近有一支那个可乐牌的剪刀，它是那个防布逃的。什么叫防布逃呢？就是说你剪布的时候布料不会逃走的意思。那像这种剪刀它有覆盖子，其实还蛮方便携带的。好，现在我们来请那个示范一下。好，首先呢，像我们在布料上呢画线，那如果我们是用一般的剪刀，像这种一般不是那个装三郎的那种，就是我们一般的剪刀剪布的话，就会像这样子。来看一下哦，你布料在那边的话，你剪的时候呢，布会有一点有没有向前推的感觉，所以有时候你要是剪那比较圆的地方还是怎样的话，它有时候就比较没有办法说哦，你剪的那个段落就没有办法那么漂亮，就是说有可能会像狗啃的这样断断续续，有没有看到？那如果是防布逃剪刀呢？好，防布逃剪刀剪下去的感觉，我们先把布拍平。好，防布逃剪刀它在剪的时候呢，你看它布料是不会往前推，有没有？就是你剪到哪里它就哪里，它就比较不会over造，也就是说你在剪的话它会比较乖一点，万一你技术没有很好，它比较能够剪在你的那个线上。那另外一种呢，我们有一种那个剪刀是像这种，那它也有盖子，那这种剪刀是它防撞，就是说它比较防摔，好，你摔地上的话比较不用说一直磨，然后它的那个材质也是比较特别，比较不一样的，好，就是你会觉得说还蛮妙的。那这种剪刀的话，就是说它也是有一个盖子，然后平常也是你要携带也是都 OK 的。好，然后那这种剪刀你不要看它这样子，它也是非常利哦，那这种就不用磨，好剪，你看就是跟它切菜同样的吧，还切菜切肠啊一样的意思。所以呢，像这两组剪刀都是那种我现在目前觉得还蛮推荐的啊，因为怕文字说明没有办法很清楚呢，所以我就是拍这样子实验的影片给大家看。好，所以就像这样子，你在剪布料的时候，你后面都没要紧了吧，就可以，就它有一个蛮妙的声音，你有没有听到？好，像这种剪刀就是那种防布逃剪刀，但这支是那种防摔的，就是你摔到你再拿起来它也是可以用，那这个剪刀也蛮好剪的。好，所以这种剪刀大家都可以那个考虑看看。好，介绍到此为止，拜拜。